沙利文演讲，美国向中国宣战，上级四大挑战。拜登的国家安全顾问沙利文在布鲁金斯学会4月27号发表了演说，其中心思想美国产业政策的深度反思，因中国的复兴在倒逼华府进行改革。我的一个海大同学呀，现在呢他是巴黎大学的博士，我俩呢聊天的时候呢，哎，他分析在白宫内部呢有布林肯为首的欧洲派和沙利文和坎贝尔为首的印太派或者中国派。布林肯呢主张美欧同盟援助乌克兰，沙利文呢则认为美国应该把力量适当的撤出东欧以及中东，集中在西太平洋。兰德公司呢是支持沙利文的。也就是说呢，拜登政府内部现在呢出现了战略上的分歧。但是这篇布鲁金斯学会的演讲呢，我看到了沙利文正在受到拜登的青睐，下一任国务卿假如拜登当选可能就是他的了。他的年龄能力加上如果民主党可以连续的执政，这个人咱这么说前途无量啊。最近呢，无论是耶伦、沙利文、戴奇和雷蒙多一连串有关中国政策的演讲，都不约而同的说我们不与中国脱钩，被广泛的解读为美国正向中国缓和。但是看完沙利文这个演讲，我看到的不是缓和，而是正式宣战。美国似乎要用中国模式与方法打败中国，这个就是这里边的中心。那我们现在要聊的，比如说中国模式，中国模式是什么？是二战以后最成功的发展模式，没有之一。我这里不是拍马屁，不是五毛，不是粉红，这是事实。而发达国家现在正在学，而他们现在在悄悄的学，马上要公开了。摩卡托学会，应该是摩卡托研究中心，在欧洲。前几年，大概是2019年、2018年的时候，中美贸易战开打的时候，双方实力还不一样，还不均等的时候，不像现在这样的，他们就说，现在西方都在研究中国的模式，都在研究中国的成功经验。中国模式第三世界不一定能学得来，但是中国模式当中的许多精髓与西方发展成长的过程很相似。西方应该找回自己的初心，用中国模式来完善自己，而西方在学中国模式的过程中借鉴自己的历史相对容易一些，美国也不例外。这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那这篇演讲的重要性呢，我现在可以这么说，它不亚于乔治凯南1947年在 Foreign Affairs 就是外交政策所发表的长电报，以及杜鲁门1947年国情咨文的政策演说。这个里边的中心，他所阐述的还真不是对中国的政策，而是美国需要新的发展模式，世界需要新的共识。也就是说，沙利文的演讲，他放弃了里根主义、新自由主义与华盛顿共识，美国需要一个内外一致的融合性的新政策。不忘初心，牢记使命。二战后的美国利用科技改变了一切，但是因为新自由主义现在变得一片废墟，所以需要新的产业政策和新的华盛顿共识。这个是沙利文演讲所得到的开场白。然后呢，他总结了美国面临的四大根本性挑战，也就是说美国现在面临的困境到底是什么，他给阐述了一遍，而且他充分的分析了里边的问题。首先，美国工业基地的严重空心化，这里边所说的就是新自由主义的失败。新自由主义的政策包括放松管制、减税、私有化、贸易自由化，而这些东西所给美国带来的就是工业基地的流失、去工业化。所谓的市场万能论是谎言，单靠市场它行不通，市场需要相应的安全机制、产业政策以及政府的微观疏导和宏观调控。也就是说，沙利文利用中
英国的成功经验，成功的否定了美国的里根主义和英国的撒切尔主义所带来的新自由主义政策。他这里边还说，经济增长不是万能的，所谓的 GDP 论是不行的，你要看它怎么增长。如果服务业、金融业增长了，没有意思。金融业增长了，这是美国的现状，服务业增长了，这也是美国的现状。但是与此同时呢，半导体基建它萎缩了，疫情期间美国连检测盒和口罩都生产不了，那这个东西那就非常非常可观了。如果美国失去了半导体，失去的是基建，但是它得到了金融，有什么用呢？美国在战略产业上它什么都没有，等于说美国在战略竞争上会甘拜下风，难道这是美国想要的吗？这个里边呢所提到的一点呢，就是大政府和小政府。大政府认为呢，遵循罗斯福主义呢，政府应该主导部分经济产业和部分政策。小政府则认为呢，美国的政府的职责是如何让合同能继续下去，如何呢保障自己的国防，而其他的方面呢就不要参与了。这个里边有一个非常关键的点，就在涓滴经济学。涓滴经济学认为啊，美国呢只要呢给富人减税，给这些有产业的人士呢进行产业补贴，或者呢给他们进行税务政策，让他们呢充分的发挥自己的能力之后呢，他们通过自己的爱心，他们通过自己对社会的责任，将去创造更多的工作，然后呢给底下的人有更多的机会。这个东西呢，涓滴经济学在当时那个年代呢出现这样的理论呢，它不奇怪。为什么呢？因为美国当时经历了一场福音运动，或者福音派基督教的大复兴。而这个福音派基督教的大复兴呢，它错误的认为人们信了教之后会检点自己，会像耶稣一样 ,Jesus 一样，然后呢真正的做一个有爱心的人。这种暴论咱这么说啊，有点像苏联的农业思想。苏联在50年代的农业思想说呀，咱把这个麦苗啊种上去之后呢，麦苗之间呢，哎，他们互相帮助，然后呢互相帮助自己的之间的成长。咱这么说，美国苏联有时候在这点上，尤其有时候在他们信仰上，无论是有神的还是无神的，都是哎会导致这种奇葩的政策。而这种奇葩的政策可显示美国苏联有时候呢真就是一对卧龙凤雏，一点办法都没有。如今我们也看到了，苏联的计划经济啊失败了，美国的新自由主义也失败了，你说你这怎么整？然后第二点他这么说的，适应由地缘政治和安全竞争定义的新环境。言外之意就是美国的霸权已经无了，已经灭了啊，美国失去了政策的主动性。希拉里这么说，沙利文也这么说。他这么说的，这个里边呢涉及到一点，就是地缘挑战与美国的应对方法。这个里边呢有三个方向。头一个方向呢就是极大主义者 maximalist。 极大主义者认为美国的全球霸权不能放，在所有的领域面临的挑战都要对抗。极简主义者就是 minimalist， 他们认为呢保持部分领域的优势就可以了。然后这两个之间呢叫折中主义者。折中主义者认为呢在两者之间形成一道平衡。沙利文呢恰恰就是一个折中主义者，而他这个政策很有意思，保住极简主义者所提倡的部分领域的优势，同时向极大主义者靠拢，在未来的某一天所有的领域重新夺取优势。这个是美国的政策的体现，也是沙利文这个演讲他所体现的东西。他这里边接着说，战后秩序美国一直在保障，但是很多人现在正在挑战战后秩序，那这个很正常。为什么？因为战后秩序呢，这个是发达国家西方国家定下来的，而且符合当时的殖民体系。但是后来呢，战后秩序由于对第三世界太不公平了，大量的第三世界国家呢对它嗤之以鼻，大量的第三世界国家产生反对，他们需要在战后秩序方面呢进行改革。而美国呢先要保住自己由战后秩序所得来的利益，他不想下放自己的权利，他不想下放自己的经济利益。美国现在要做的是什么？他要保住原有秩序中的地位和利益，
这就是所谓的美国，这就是所谓说美国说了中国的崛起，中国的复兴挑战了美国，它挑战的不是别的，是挑战了美国在传统利益方面当中的地位。而美国认为这种挑战自己传统方面的利益和地位的时候呢，是不允许被挑战的。这就是美国所谓的东西，也就是说表面上是主义，实际上都是生意，实际上都是确切的利益。中国的产业政策，沙利文说美国值得学习，这个里边呢它体现了自己的务实啊，就是之前有一个邓小平的猫论，无论是白猫黑猫呢，能逮着耗子呢就是老猫，不就是好猫啊，这么一回事。中国的产业政策呢，美国值得学习的，这是第二点啊。第三点呢是新能源及战略竞争，美国已经落后，这一点上呢美国一定要注意。他这里边所说的是什么呢？应对气候变化不是去工业化，应对气候变化是产业升级。拜登他这么说的，当他跟拜登聊天的时候，拜登说只要拜登听到了气候 climate 就想到了工作，那这个就是非常关键的点了。他看到了中国在产业政策上的成功，同时中国在新能源领域的成功，美国想复刻中国的模式，美国想复刻中国的产业政策，也就是沙利文在演讲中所提到的美国所面临的在气候变化问题上，不是党同伐异，不是行为艺术，不是去工业化，不是在经济增长和这个气候变化保护环境当中做选择，而是通过产业升级使得气候变化变成美国的战略优势，这个是他们所要的。第四点呢，他这么说的，说美国面临的第四个挑战呢是贫富差距使得人们对民主制度失去信心。这一点上呢就提到了新自由主义给富豪的社会主义，其余的人的资本主义，中产是最大的输家，民主制度没有给人们带来发展。这个东西呢我们就要谈了，过去70年我们看到了四个主要的经济模式在运作。头一个经济模式是苏联计划经济模式，第二个是凯恩斯罗斯福模式，第三个是新自由主义里根模式，第四个是中国模式。过去70年被认为成功的是中国模式，而其他三个全是失败的。但是因为社会主义苏联的失败，使得美国人误以为新自由主义的胜利，新自由主义变成了万能的。也就是说，在过去的30年间，任何通过苏联社会主义理论，任何通过有关社会主义改革的对新自由主义的批判呢，都被认为是宣传，都被认为是谎言。但在这种情况下，使得新自由主义可以无限的施展自己的政策，然后呢，没有对这个政策进行监督，使得这个政策当它到极大成的时候，在美国产生了一片废墟，贫富差距加大，中产完成了完全的输家。也就是说，现在拜登呢需要一个新的政策，需要一个新的模式，但是恰恰在这个时候，中国的崛起使得原先所谓的社会主义，原先所谓的模式监督，它又回来了。它让美国看到了自己模式的失败和中国模式的成功。在这种情况下，美国需要一个新的政策来应对这种新的挑战。这就是拜登的政策。有关拜登的政策呢，咱们下集再说。好了，这期节目就到这儿。喜欢大野猫节目呢，别忘了点赞、评论、转发。没订阅请订阅一下，谢谢大家。